呵呵，你瞎了吧？蝴蝶，我不。来个 butterfly， 来个 butterfly， 来个 butterfly。 Last time we planted sweet corn and watermelon. 1 month ago. Yeah. Like a small one. Now they are ready. 啊，那好大个！哇，等你看双胞胎哦，所以就便宜我们了。好可爱哦，超可爱的。来，几瓜？ 7、8，你拿这个小颗给老师，你会拍谁？你4个、5个，好吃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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精华都在这里面了哦。We're Tien Lan and 龙哥 two gay expatriates newly settled in Taiwan, sharing island lifestyle and showcasing Taiwan's fair food, culture, hidden gems, and travel tips. So grab your chopsticks and your sass. Taiwan's calling and we are answering loud. 噔噔，玉米长高了，小朋友，你在追什么？苍蝇，各位观众，看看我们上次种的，2、3个月前吧，跟小朋友种的玉米，现在都长高了。你看它们多高，那时候才这样子一点点而已，现在好高兴哦！而且我告诉你呢，这个玉米其实我已经吃过了，因为小朋友前几天呢，在学校呢已经跟学校来这边拔过了，摘过了几个，然后我们在家已经有吃过了，很甜，非常的鲜甜，而且呢都是有机的哦。它这里有一点毛了，代表什么？这个啊，这个只有一点成熟。啊，对，它是快成熟才毛会长比较多出来啊，还是怎么样？但是它会再长出来吗？它那个毛会再长出来吗？会更多的毛，是这样哦。哦，干嘛遮眼睛？好像看上去好漂亮哦。哦，它是这样出来的时候，然后在边边这样长出来，然后再往上。把那个这样握着，然后这样把它摘下来，哦，转一下，把它转下来。接下来，对。Is this？ 这是什么？这是什么？对，啊？雄蕊。什么叫雄蕊？就是它的花蕊。哦，那这个就授粉，这授粉用的哦、哇，这个也很漂亮哎。授粉要怎么授粉？你知道吗？你知道怎么授粉吗？教过啊，啊，怎么授啊？大概就是蜜蜂家的花粉。什么？你边讲边跑，都没听到。扫把。扫把，你这个扫把星，扫把星。哇，那好大个！哇，好大！哦，哇，好大！哇耶！哇，超大玉米！哇，好小颗哦，但可以吗？这已经熟了哈。是玉米须了，这是煮汤的这样子。啊，这是比较小的。OK。对，它这个里面，我觉得它太白太绿了。对啊。我觉得你看这边有一些是绿的。哦，这个如果绿的。对啊，我们可以找大。还是它大颗，如果是白的。对啊，来，我们继续往下找。这好像比较小，这只吧。哎呀，好小，好可爱，太追了。天呢，有很多小朋友没有来，可能没有收到 memo 吧，不知道这边可以拔玉米，所以就便宜我们喽，所有玉米都可以被我们带回家喽。玉米田啊，玉米田，玉米田，哇！啦啦啦！哇，我要摘你了！哇，它长毛了耶！我要把它摘掉。啊，这边也有哇！啊，这个比较大颗啦，你看这个比我们还要高，这个就很多颗。来，玉米，拔玉米呀，拔玉米，用力！我的工作就是负责拍照、拍影片，不用找。哪一次拔4颗玉米？用力，嘿咻！哇，拿来！哇，你是把4根哇4胞胎？也是啊。你好像农人的样子哦，心里。我那边也有啊。你看双胞胎哦。我
看。哇，好大颗哦！哇，借我看，姐姐来给我看一下。哇哇哈！耶！当当，在那个国外好像很少有直接这种吃玉米的习惯，但是其实在台湾呢，我们很喜欢呢，就是玉米用水煮，然后呢撒一点盐啊，然后就超清甜、超好吃的哦！哇，眼睛好大，虽然好吃啊！你大丰收哎！你拿了几颗？这什么粘在腿上？这什么东西？啊！竟然粘住了！哇 ，it stick。这个，哦，烧烧你的脸，烧烧你的脸，哈哈哈！我粘你的衣服，哈！都掉下来，都掉下来。哇，好黏哦，好黏哦，小像毛毛虫哦，毛毛虫。你要把它拿起来，掀起来就可以。先起来就好。等一下你们要拔心吗？这有银钉，银钉要先拿下来。哦，钉子拔起来，好，小朋友赶快帮忙咯。去帮忙，快点。拔钉子，来，把那个钉子拔起来。哦，那边拔起来了。这边你就看一下西瓜嘿头这边有没有像老鼠尾巴嘿，变老鼠尾巴变细了，就可以采下来。哇，哦，它变细了就可以拔下来了。对对对。哇！还有嘿嘿嘿嘿嘿，哇，好可爱哦，很棒哦。这个是红的还是黄的啊？我们知道吗？不知道哦。我们要把那个黑布拉起来，哇，用力用力，嘿咻咻！哎，这边有一颗哎，超小的。哇，这好可爱哦。合作西瓜干，这个也太可爱了吧！哇，好想吃！哇，而且很吃，好可爱哦，超可爱的！哦耶！你那个也好可爱，这个超可爱的，这样芒果、哦，这太够追了吧！起来看一下后西瓜是藤蔓类，哦，那是藤蔓类的。哇，哎，有个，哇，耶耶耶，哇！藤蔓过来找的。真啊，藤摸瓜，哇，顺藤摸瓜，哇 ，good eye，耶！妈妈满头都是汗。收成的时候，收成怎么讲？顺藤摸瓜，你看还学到成语。哎，顺着藤就可以抓到西瓜，哇！那你那个藤已经抵了吗？这也可以耶。对啊，好好玩哦。什么东西？哎，对，老师这样讲就。原来以前的成语不是乱编的。好像第一次采西瓜吼，好像没有这个。这个太可爱了啦，这个太够追了。不知道好不好吃？哇，这个不好吃都好吃。啊，今天都是我们的、哦，都可以带。他们就没来啊。所以我们都可以带回去吗？哇！那边还有2颗哦，哇！今天真是大收成呢，也太多西瓜了吧！还好其他小朋友没有来，其他都是我们的。来，几瓜？ 7、8，有8颗西瓜后。面2个有没有算？啊，玉米呢？玉米就不止了吧？哇！怎么可能8颗？玉米。拿你看，那是我们可以不要拍我吗？看我的脸。好，蛮丑的，我们就关起来。没关系了。请你马赛克我，谢谢。那个，你拿最小颗给老师，你会拍谁？你让老师挑啦，你怎么？没事啊，没事。好啦，你很爱吃西瓜，我们知道。OK。 Okay, we're going to meet Sophie now, so I'm gonna give her this for present. Yes， 来送你西瓜，跟你一样大哦，对不对？祝你年年好年，赶快生一个啊！不，这个是我们采的玉米，现在都他们已经煮过了，一会就来吃吃看，耶！我要吃你喽！你看多小只，好小只的玉米啊，跟我手指头差不多小。好，等一下。
长怎么样？玉米粒子，啊，只有这几个哦，好可爱哦，太可爱了，来吃一下，吃一下，很甜。有甜吗？哦，呼呼呼呼呼爆汁有感觉。哦，你要不要吃吃？好，我也来吃看，也超小的哦，看这边有几粒真的很好吃。 ，2粒搞个什么？其实你摸就知道了吧？这个没半粒啊，这有吗？在哪？这就是玉米笋了啦这。笋哦，笋没有，好，再来一个。玩那个啦，这个啦，旅游上面的。好，来哦，呜，打开哦，你还是一样打玉米笋。开哦，不会吧？开过来给我。不会吧？你也太吃，切，又是没有啊！哎呦，真的是。 2个，有没有？就跟你讲，这个好可哦，3个、4个、5个、6个，等，这个好可哦！这就是还没有很成熟，我们就给它摘下来啦。不过很好吃。很甜呐，哎，是甜的，是。真的很甜呐。好吃。有了，为什么你的都有？而且好可爱，2颗，太可爱了，太 Q 了。这是我们捏法的西瓜，先来吃吃看喽。真的好好吃哦！ Juicy，我真的没有骗人，真的很好吃。而且你要看它近看一下它这个肉，它长得跟一般我们外面买的那种西瓜样子有点不太一样，就是它好像没有那么的蓬，没有那么肥，那种肥大的。然后它这个籽也比较多，它这种的籽也比较多，吃起来就感觉是它那个西瓜的，好像很 concentrate， 就是它的甜度都集中在它那个小块肉上面，所以那个口感是非常的好。好像吃那个浓缩西瓜。精华都在这里面了哦。3只好山好水。好山好水，自己种的更棒。有机的。有机的。